欢迎收看手绘说车，我是嘉良。上一期长城汽车传奇史节目一经发布，就有很多小伙伴私信我，希望能预测一下全新一代哈弗 H9 的设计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了。说到全新哈弗 H9， 咱不能凭空推测，必须有理有据才符合实际。在外观上有两种预测可能，其一，全新哈弗 H9 将沿用哈弗 H 系家族最新的设计元素，当然这里也包括初恋以及即将亮相的赤兔的造型。这种设计风格较为统一，前格栅采用了家族最新的六边形格栅设计，较现款四边形的格栅扁了不少，增添了几分精致。格栅内部造型依旧采用了粗犷的双辐式饰条，增加视觉效果。大灯造型也采用了哈弗最新家族设计，纺锤形日行灯也不能少，配合 LED 矩阵灯组，科技感爆棚。下方则是厚度感与力量感尤为突出的雾灯造型，灯框内部采用了方形灯组，这一块变化并不大。我认为作为一款中大型 SUV， 这种极富力量感的粗犷设计也必须保留。车脸整体设计下来，不难看出全新一代哈弗 H9 必将摆脱早期模仿的影子，设计原创度会更高。车身侧面依旧高大魁梧，前后轮围采用了类似方形转折的设计，更加突出车身造型的张力，同时配上塑料包边，也是越野实用性的提升。说完第一种设计，第二种哈弗 H9 的外观设计更为大胆夸张，灵感源于前不久曝光的一款哈弗初恋越野版的概念图片。翼状八边形的格栅造型犀利，可能将是长城越野车未来具备的设计元素，我们在哈弗 H9 中也为大家呈现。格栅采用了全黑色样式，内部构造也是黑色蜂网造型，配上造型更为夸张的战斧大灯，极具暗黑设计风格。下方雾灯位置依旧采用了造型简单粗犷的设计，整体来看，这一款哈弗 H9 造型更加的大胆前卫。同时，作为一款具备越野性能的 SUV， 我也为其改装了更为耐造的加厚轮围以及 A 柱涉水喉，车胎选择了更小的越野轮圈，以及配上纹理粗壮的 AT 胎。那么，这一款哈弗 H9 是否也能满足你的胃口？车尾设计上，我认为现款 H9 的车尾无论在设计上还是功能性上已经是相当成熟了。同时，我猜大家更喜欢小书包的车尾造型。小书包换装了坦克300样式的半覆盖式备胎，以便不同尺寸的备胎更好改装。两侧灯组依旧采用了地柱包裹样式，在内部结构上模仿了坦克300的结构，增加一定的识别度，其他就没有太多的变化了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嘉良为大家推测的全新一代哈弗 H9。值得肯定的是，下一代哈弗 H9 必将打造原创度更高、识别度更强的设计。对于我画的这两款哈弗 H9，大家更喜欢哪一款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我是嘉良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